洗干净哈。妹妹洗不到，打一点水，啊，妹妹洗不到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水出来了，好好好好。我杀杀鸡，杀鸡，杀鸡。我不敢杀吗？你不敢杀吗？来敢杀呀？你穿什么衣服啊你？啊？你爷爷是把你穿反了，自己穿的。自己穿的，他。你吃鸡鸡吗？看见爸爸。不抢，不抢，不抢，不抢。嗯，吃饭了。开始吃饭了，老妈今天又炖了一只鸡，先把饭吃了。辛苦了，昨天晚上几乎你没睡觉，我倒是睡得挺香的。啊，哎，昨天晚上不知道为啥哭好久，不停的哭，不知道哭些什么。然后昨天我老婆啊心疼我，娶了个好老婆，她说要我先睡，她自己带。然后她说白天可以睡一会儿，结果白天今天上午。啊，睡了没有？好像也没睡哈。下午，下午我在家，下午我在家，下午我来带，下午你负责睡觉。你不要休息，你上午都干了一上午活。没关系，我家的老婆子也辛苦了啊，老妈，天天做饭也辛苦了啊，你们两个女人都辛苦了。做饭也辛苦，辛苦都辛苦，还是带小孩。这么热的天，真是太热了。嗯，家里面最闲的就是我了。啊、你还闲？今天上午在外面忙了一上午，这么大太阳啊，都中暑了哈。没有，鸡，嗯、把腿吃了。四个腿，你儿子女儿每次都蒸，蒸的又不吃。你放心，他们不会吃，他们就想凑个热闹。这个还是给你吃啊、嗯。哎呀，老三又在哭啊啊！又在哭，撕心裂肺的。刚放假都睡了。我饭都没吃完就行了，快吃。